兄弟们啊，好久没有更新视频了啊！今天分享一个干货，大众手动变速箱的通病，看一看啊。变速箱异响，现在已经把这个变速箱分解开来了，看一看啊。问题就在于里面的双包轴承卡滞，导致车子走起来非常响啊。配件已经买到了啊，看一看啊，新的轴承。维修这款变速箱细节非常重要啊，看一看其他附件有没有损坏。现在还发现差速器的2个锥形轴承有烧蚀的痕迹。为了保险起见啊，该换的都换掉。